夜市街头有这么一家香肠摊，老板在香肠里面加入了珊瑚椒，吃起来是滋味清爽不腻口。很多食客特意到夜市里要尝一口这个美妙的滋味。冷冻的香肠直接下锅，需要不停地翻转香肠，使香肠受热均匀，等到表皮焦黄就可以出锅了。别看摊位不大，店里所有的食材都是老板自己制作的。香肠选用的是黑毛猪的后腿肉，肉质比白毛猪结实，口感更有嚼劲。黑猪肉绞成猪绞肉后，再放上老板的秘密武器珊瑚椒，扑鼻的清新香气，让香肠多了一层清香，不容易腻口。而结实的后腿肉还加入一点点猪皮下油，让口感稍微滑顺。肠衣也是选用天然的猪小肠，老板说这样吃起来才安心。靠着独特的味道和好的品质，逐渐累积了不少的回头客。从一天卖几根，到现在经常有食客在摊位前大排长龙。虽然是做加工品，老板对细节的要求非常严格，能够成为夜市里的香肠王，每个环节必然都要做到最好，就连每根香肠上场前都得保持最佳的卖相。刚出锅的香肠，肉质 Q 弹紧致，不腻口，细细品尝，还有一丝清香的味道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这种铁锅炒的香肠吗？